好，欢迎收看建议大家渐渐出品的 AECC2019的高新中文教程。那这节课呢，我们继续讲文字工具啊。我们上节课呢讲了这个字符面板，那这节课呢讲段落面板的这样一个使用方式啊。好，我们呢打开这个 AE 的这个软件啊，同样的还是我们之前排版的这样的一个效果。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啊，字符面板呢它的内容呢比较多，然后呢段落面板呢它的东西呢相对会少很多啊。但是呢，最重要的呢就是我们段落面板上面的这个部分啊，上面这个部分呢叫做对齐啊。对齐的方法呢，如果使用过 Word 的同学呢，对这个如果使用过 Word 的同学呢，对这个呢就很不陌生了啊。那我们这个文字呢，它总归它都会有一种对齐的方式啊。无论是左中右啊，或者说是其他的一些对齐方式，那它呢都是这样的一个文字排版的这样的一个效果。那首先呢，我们在这边呢是可以选择这边三个啊最简单的左对齐啊、居中对齐、右对齐啊。这个呢，它对于这个效果呢，它对于就是行数特别多的这样的一些文字呢，它的效果比较明显一些啊。比方说像这个文字呢，它的这个左中右呢，可以看到啊，点击一下左击右中啊，它呢是以什么东西来进行对齐的呢？像类似于这样这个单行文字，因为呢 AE 很多时候呢，它呢都会有一些这个文字一个文字图层都会有一行或者说单个字来进行这样的一个显示，对吧？很少呢会有这样的一个类似于这样的一个段落啊出现在这个 AE 的画面里面，对吧？所以说呢，如果说是单行文字的话，它的这个左中右它呢其实就是相对于我们这个中心点啊，就是我们这个锚点，它所处于这个文字的位置啊。所以说呢，一般来说，像类似于这个单行文字最好呢是把这个文字呢放在这个中对齐、居中对齐。那这样的话呢，可以看到，我们的锚点呢是处于整个文字图层的这个当中的而且呢，如果说你想要在这个中途再去更改这个字，比方说在这边继续增加，可以看到吗？它的这个锚点呢，它永远都是处于你现在所编辑的这个文字的这个长度的中心位置处于这个位置。所以说呢，居中对齐呢，它的好处呢有很多比方说呢，我想要放大缩小的时候它呢都是以按照中间的方式进行对齐，而且呢，很多时候我需要做动画，对吧？这个时候呢，一般来说这个缩放的这个效果呢，都是以这个中间变大然后呢变得越来越大，这种效果呢会比较好，对吧？如果说你用一些比较一开始默认的这个左对齐你做动画呢会比较累，因为呢看到没有，这边的这个缩放呢，它呢是以这个最左边左下角这个位置来弄的所以说呢会显得这个比较麻烦一点。当然你可以呢后期的去调整比方说呢，我在这边按一下 Y 键，之前也跟大家讲过在这边把它切换成这个英文的这个字体这边呢把它切换成英文字体，然后呢我们按一下 Y 键这个时候呢之前讲过对吧？我们更改锚点，把它呢放到当中来，这样的话呢，当然它的会比较好一点当然这个时候呢，它呢就已经不是左对齐的一个方式了所以说呢，一般来说呢，用这个中对齐呢，然后呢再去修改一下这个文字的这个锚点是比较好的这样一个选择好，这个呢就是单排文字的左中右对齐如果呢是以段落形式进行展现的话呢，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左中右呢，就是以哪一个，就是文字每一行它这个开始的这一个线是以哪一个为对齐的方式比方说这边呢是左对齐呢，我们左边这一行都是顶满的居中对齐呢，就是我们不管每一行它的这个文字总归是有长有短，对吧？当中的这个字符间距也不可能完全一样，所以说呢，每一行它呢都以中心点，然后呢进行这样的一个对齐，所以说左右呢它呢就不会的那么的统一那么的这样的一个对齐。那当然这个右对齐呢，就是以右边这根线以统一，然后呢左边呢不管它的长短进行这样的一个伸缩左中右这个呢就是和我们这个单和字一样的但是呢，如果是段落的话呢，它呢会激活后面这四个东西我们可以看一下，选择第一个，它呢是并没有一个换行的这样的一个文字，它呢就不是一个段落，对吧？所以说呢，它不会有后面这三个东西后面这四个东西它是不激活的如果只有选择到段落之后呢，可以看到后面四个是激活的。那后面四个什么东西呢？它呢主要是针对于最后一行来说的比方说最后一行呢，我并不是需要把它放在这个完全对齐在这边它呢可以选择第一个呢，就是最后一行在左对齐。那这个最后一行在左对齐和这个最旁边的左对齐有什么区别呢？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在点击最后一行左对齐和这个一开始的这个左对齐文本的时候呢，
上面的行呢，它呢会有一些偏差，是什么呢？就是这后面这4个按键，它都是针对于最后一行，但是呢，它的上方啊，就是说，除了最后一行上面的这些行呢，它呢都是左右进行了一个分散对齐啊，就是说它的左边都是对齐的状态，右边呢也都是对齐的状态啊。我们呢可以去当中呢删掉1、2句啊，这个不行，这个不行。我们呢可以在这个仔细去看一下啊，在这边可以看到吗？啊。它这边都是对齐的一个状态，然后呢，右边呢也是啊。当然，这个字符呢，它呢会占据2个的位置啊，所以说呢，它呢，大家可以看其他的这些字啊，它呢也是这样的一个对齐的状态。只有最后一行，它呢会把它集中在这个左边啊，大家能听懂吗？如果是纯粹的左对齐呢，它呢是以每一个字的间距，然后呢来进行排版，然后呢，最后一行撑满一个字的，我就再放一个字；不撑满一个字的，我就换一行。但是呢，这个呢，它就是左右的进行一个分散对齐啊，是这样的一个效果。那很简单，在下面一个呢，就是最后一行居中啊；再下面一个呢，最后一行居右啊；最后一个呢，就是完全的分散对齐，就是对于最后一行来说，也是一个分散对齐。那分散对齐呢，很多时候啊。你的这个文字字数量，或者说是每一行的这个字数啊，基本上都是差不多。那这个时候呢，可以分散对齐一下，然后呢，可以保证我们这个左右两边它的这个字符呢，都是一个比较严谨的对齐的状态啊。当然，一般来说用的比较少啊。这个看你的需求。如果说如果呢你对你的排版需求比较的重要啊，比较正的话呢，就可以用分散对齐去对一些文字呢进行这样的一个整体的这样一个规划。好，这边大家都记住了啊，前面3个左对齐、右对齐、中对齐，这个呢是对于任何的这个段落也好，这个单排文字也好，都可以使用。那后面3个呢，就是针对于段落，然后呢可以对齐的这样的一个方式。好，那接下来这几个呢，就是我们的一系列的行距的这样的一个行的这样的一个行的这个叫什么呢？叫缩进符的这样的一系列的这个东西啊，用的比较少，大家可以看一下。第一排啊，这个呢就是左右两边的这个缩进，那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这个行啊，我这个框虽然框了这么多，但是呢，我现在啊看到没有 ，Adobe 这个字呢，它呢是在这边，对吧？但这个呢有可能不能改，所以说呢，我需要去向右缩进一点这个东西，那我们就可以在这边啊选择这个叫缩进左边距啊，把它呢向这边缩一点啊，但是呢，它现在啊是保持着这个框还是在这边，但是呢，我就是适当的往那边缩了大概33个像素啊。当然这些呢，就是对于这个排版啊像素的这个距离位置要求非常严的情况下，才可以这样啊，才会有这样的操作。不然的话，你就直接的把它往后面缩一点就行了嘛，对吧？就不用这么麻烦了啊。当然，这个功能呢还是要有的啊。当然，相对于的就是这个右边的这个右边的这个缩进啊，我们可以看到，它呢就是右边的这个距离啊，向这个右边又缩了大概117个像素啊，就是这个意思啊。好，我们 Ctrl+Z 撤销一下。那第2列它是什么意思呢？我们把鼠标放上去可以看到，它叫段前添加空格。那这是什么意思呢？它并不是这个在这边打2个空格的意思啊。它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每一段之间它的这样一个间距啊。那现在呢，我们是只有一行啊，只有一段，因为呢，我们只有在换行了之后啊，它呢称作一段。所以说呢，现在调整啊，它看不出任何效果啊。我们呢可以让这个文字呢再去添加一段内容啊，比方说在这边啊，把这个再去复制一些这样的一个相对应的文本啊，继续复制下去。好，我们在这边添加一下这样的一个文本。首先我们换一行，然后呢在这边 Ctrl+V 复制一下啊，把这个文字呢适当的调小一些啊，整体的这个文字像素呢调到30左右啊，30差不多啊，可能呢调整到28左右比较好。然后呢行距呢可以稍微小一点，调到40左右，是一个比较不错的一个参数啊。好，我们呢把这个辅助线啊给去掉啊，按下 Ctrl+R 把这个标识给关掉。然后呢，现在可以看到啊，我们整个这一段落呢，它呢有差不多3段啊。第一段到这边为止，到这边为止；第二段呢到这个 Photoshop CS 为止；第3段呢到德国汉堡为止，对吧？那我们现在呢可以调整一下这个参数，就可以看到它有没有用了啊。可以看到，对吧？这个呢，就是它虽然翻译啊叫什么，给这个前段前加空格，其实呢，相当于呢就是段与段落之间的这个间距啊。如果说你并不想要这个段落分得很开的，那我们就是0。如果呢段落之间想要分得开一些，
这样的话呢，一段一段之间呢，一看就知道哪一段是哪个东西，哪一段是哪个东西了啊。段和段之间的间距就可以在这边进行一个添加。那段后其实也是一样啊，它呢也是，其实这两个参数呢很像啊，就是一个是段前的这样的一个增加方法，一个呢是段后的这个增加方法。这个呢它的差别呢就是，其实也没什么太大差别啊。一个呢就是在段前这个地方加空格，一个呢是针对于每一段的后面啊才是加这个东西啊。其实呢对于一个整段来说呢都差不太多啊，都差不太多。好，那最后一个呢就是这个首行缩进，那这个呢就是相当于呢我们这个每一段前面打2个空格的意思啊。我们可以呢增加一点像素，看到吗？啊。如果呢你想要首行都缩进2个字符的话呢，基本上差不多到56左右啊。当然这个像素呢，并不是说规定就是56啊，你的这个文字大小啊，你的这个行间距等等一些东西呢，都会有这样的一个影响。所以说呢，你调的时候呢，还是自己肉眼去看啊，是不是缩进了2个字符？这样的话呢，就可以快速的达到。如果你的段落很多的话呢，就可以快速的达到首行缩进字符的这样一个效果啊。当然，你呢也可以向前移动啊，这个呢就用的很少啊，用的很少。好，首先呢，我们好，那接下来呢，我们 Ctrl Z 撤销一下啊，这个呢就是我们这个段落首行缩进这个东西啊，如果需要首行缩进的话呢，可以用它也比较方便一点。那最后一个呢，用的很少啊，叫什么从左到右的文本方向。那它呢，默认呢是从左往右读，对吧？但是呢，换一种方式呢，它并不是说文字变道啊，而是呢，就是其实也就是相当于一个对齐的方式啊，它呢就是以一个从右往左读的一个习惯呢来进行这样的一个对齐方式吧。啊，但是一般来说呢，用的很少啊，都是以这种方式来进行一个阅读的一个习惯啊。这个呢就是左右两边的这样的一个移动形式啊。好，这个呢就是左右两边的这样一个阅读形式的这样的一个选择啊。好，那这个呢就是我们这个段落啊，它里面的这个东西比较重要的一个是我们这一边的段行段间距的这样的一个选择啊，还有呢就是我们这个左中右对齐的这样的一些选择啊，用的也是非常多。而且呢一定要注意，就是我们这个文字啊，特别是单行文字的时候呢，尽量的去把它去做一个这样的一个居中的对齐啊，这样的话呢会对于你啊，做动画来说啊，或者是调节文字来说，都会是一个非常不错的这样的一个效果。当然，前提也是一样啊，并不是说我在这边说居中对齐就是每次都是居中对齐啊，还是要根据你的这个需求啊。如果呢你是以这个文字显示，或者说你的这个之后的动画就是要有这种从左往右的这样一个缩放方式来做的话，那还是把它放到这个靠左对齐。如果说你只是单纯的去想要做一些文字放大啊、缩小的一些动画效果的话，居中对齐呢会显得更加方便一些啊。这个呢就是大家一定要了解它的这个原理，然后呢才能做出自己的这样一个选择啊。好，那这节课呢我们讲了这个段落面板这样的一个内容，我们基本上呢对于这个文本的格式啊，它的一系列的这个参数呢都给大家讲完了，希望大家能够灵活的去使用它啊。那这节课呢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节课再见。